手投足言行举止的每一秒，他不是特意在那边装出来的，应该是你的秒秒间的火候的流露，所以你很自然的哦，到哪里就是很顺手的，就是创下了阴德，很顺手的，就好像吸引力定律有没有？你就这种好人，所以到哪里你就很顺手就哎呦又造福了这个人，哎呦又造福那个人，就是如此。你有没有啊？有。现在回答虚了吧？现在就没有说有。有啊，是不是你啊？是。这时候傻笑的比较多。其实这个东西就是境界没来的时候，你永远不知道；境界来的时候，就在那九死一生呢，那一口气的时候。哎，平常有存阴德，进账，派上用场，这才是真正你需要去创造，因为你的修为，而让你对于更多事情的见解更加的透彻，而让它流露在你的身心灵里，更加的贴切，所以在你的逻辑观视野中。做法里都是如此的自然，那就是阴德。要不然修行就什么？就修阴德，对不对？所以从此以后，我们立志啊，扬善必须要的，你不善良就别谈了。阴德很重要，阴德，你的起心动念，这就是在运作了，对不对？而这个运作中，其实这是快，就是快到这种程度，影响到你的吉凶祸福，就是立竿见影。你说没有啊，导师，我每天都想怎么害人，你看我现在活蹦乱跳的，多好。不是不报，时间未到，你还有余下的一些阳善，是不是？以前的累进。现在还没来得及，稍微再让你用一下。但是每一天的这个积极进取，这样子转动啊，你的生命与灵命就会更加的精彩、活跃，而且觉得今生值得。而这些东西呢，就是点滴啊，哪怕你跟一个人讲话的口气，都很重要。重要，的确重要。而这个重要是你自己要认知，哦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，就是这样。